开始。好，欢迎大家来到大师玩场最后课程第五堂啊、哦，第五堂叫做现在是与经营是。其实这个现在是与经营是在很多的句子里面都已经看过了，包括我们之前讲的文法，譬如说我从 be 动词句型、一般动词句型等等，其实我们都已经看了很多很多现在是的句子，近义式可能比较少。但是呢，我们其实现在是已经看很多了，所以说我今天我没有特地把它说哪些句子是现在式，哪些句子是近义式。我们还是用上一周，记得上一周最后讲了什么吗？我们上一周是不是讲了，对吧？讲了最后一个 chapter 是讲冠词嘛，对不对？am 还有 the， 我们最后来讲。好。好，我们来看一下哈，一样好，继续上钟，这些地方都不需要加的。OK， 像是什么 ？She's at work， 这是什么事？现在是吗？对不对 ？They are going to school， 这是什么事？进行式，注意哦。现在式跟进行式差别在哪里？现在式呢，你就是用一般的动词，一般 be 动词去讲它，去描述它。但是如果今天是进行式，我会用 be 动词 they are 缩写嘛 ，going to 好 go 原本是原型是 go， 进行式的时候加 ing 叫 going be going to be 动词加动词 ing， 这个就进行式了，很简单，大家都知道嘛 ，he's in bed 这个现在式嘛，是不是？再来哈。这些东西也都不用加的，我们搭配的看。我们这边看句型，顺便复习上是那个跟的那个差别的概念。因为冠词什么时候加什么时候要用的，这个可能很多同学不是非常清楚。我们用这个来复习。来，第一个 ，go to work 去上班 ，be at work 在上班 ，start work 开始上班 ，finish work 下班，对不对？好，这个都不用加的。Goodbye。I'm going to work now. 来 ，be 动词加动词 ing， 进行式嘛，对不对 ？I finish work at 5 o'clock every day. 我每天五点结束工作，我每天五点下班，没有问题。这是现在式嘛？好，再来。What did you learn at school today? 你今天在学校学了什么 ？What did you learn? 这个是过去式哦，是下一个 chapter。但是我们先 preview 预习一下啊。我们刚刚下一章就讲到 some children， 我讲过复数嘛，有些小孩们 don't like school， 有些小孩不喜欢上学 ，don't like school， 这个也是现在式嘛，因为你没有看到动词 ing， 就不是进行式。Go to college， be in college， college 是哪里？大学，很好。好 ，Helen wants to go to college when she finishes high school。Helen 呢想，当他结束 high school 的时候，他想要 go to college。现在是吗 ？What did you study in college？ 一样，他会这样问，代表说你一定从 college 毕业了，对不对？他问说 What did you study in college？ 嘛，所以他们过去式哈。好 ，to prison jail， 这个叫什么？哎，对，监狱很好。从哪里学到这个字？好 ，online game， 对不对？好。Paul 知道吗 ？Paul 应该也知道这个字对不对 ？Prison Jail， RPG 游戏嘛，对不对？对。好，很好。Be in prison, be in jail， 没问题。Like, why is he in prison? What did he do? 一样嘛，现在是的问句，对不对 ？Go to church, be in or at church. Dave usually goes to church on Sundays。我讲过，这个就有点像我们所有文法重复习，对不对 ？Usually 叫做。用的叫什么？频率副词叫做通常嘛。Dave 呢，通常 Sunday 叫在 on Sunday 叫在礼拜天，在礼拜天去教堂。哦，你看到 usually 有说过那个字，那个句子一定是现在式嘛，对不对 ？Go to bed, be in bed， 没有问题。I'm tired, I'm going to bed， 我累了，我要去睡了。OK， 进行式对不对？我正要去睡觉嘛。Where's Kim? She's in bed。一样，现在是没有看到动词 ing 嘛？好，但是这个句子其实啊 ，going to bed，
它其实有一点像是以现在代替未来。我等一下后面进行式会讲哦 ，going home, be at home, 没有问题。I'm tired, I'm going home. Are you going out tonight? Or are you staying home? 这个是现在式代替未来式。Tonight 是还没有发生的时间。我现在问你 ，Are you going out tonight? 今天晚上要出去吗？我这样问你的话，晚上到了没？还没嘛，对不对？就是我用进行式的方式去问哦。进行式有这种特色哈。等一下我后面会讲到。来，我们看下一张。Go to the bank, the police, post office, the hospital, the station, the airport. 这个后面加的，没有问题。在中间要加的，没有问题啊。Are you going to the bank? No, the post office. 你要去银行吗？你真要去银行吗？不，我要去 post office. 我要去干嘛？邮局嘛，对不对？Brian.Brian was in an accident. He had to go to the hospital. 好，过去式过去式，看过去就好了。Does this bus go to the airport? 这一班巴士会到机场吗？你会这样问，代表它是有一个，就是它每天都会去。如果它会去，它就是会去嘛，它是一个事实嘛。所以我事实都用现在式。记得我之前讲过的吗？记得吗？记得吗 ，Paul？好，后记得吗？我之前讲过，如果是事实，你那个剧情一定要用什么？描述一个事实。现在是。现在是，很好，好，有在听啊。好 ，Go to the theater, go to the movies, 就可以去看电影，对不对 ？I never go to the theater, but I go to the movies a lot. OK， 好，再来 ，Go to the doctor, the dentist, doctor 叫什么？医生嘛 ，dentist 叫什么？牙医。牙医嘛，这两个字啊。在那个最近的那个电影，也不知道那个《Hangover 3》对不对？最后大家说一直在玩这个梗，烂梗的玩不腻，对不对？好，有人笑，知道我讲什么了、哦？那个 Stu 嘛，里面不是个 Stu 吗？他不是 Dentist 吗？他每次跟他 check in， 见他在外面 social 初次见面的人说 I'm a doctor， 然后旁边那个另外那个帅帅呢就说 No， you're just a dentist。可是真的到。最后要追坏人的时候，那个 Stu 说 ：“I can't do it. I'm just a dentist. 我只是个牙医，我办不到。”那个帅帅就跟他讲说 ：“You are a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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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 开头的什么什么什么 doctor， 对不对？这样给人玩不腻，对不对？好 ，You're sick. You're sick. Why don't you go to the doctor？ 你病了吧？为什么不去看医生呢？我不知道，我讲到最后大浪，我想到这个。”You are sick. 你们哪一个主角是在讲那个 sick？ 最适合这个词，里面那个谁 ，Alan， 对不对？你把长颈鹿的头撞断那个吗 ？I'm going to the dentist tomorrow. 我明天要去看牙医啊。I'm going to the dentist. 好，这就是我刚刚讲的啊、哦。进行式有一个特性，它是可以带拖来式的哈、哦。好，那什么样的句型也是一定要用现在式来去看哦。我讲我这一类的动词，我都会把它归类叫习物动词。什么叫习物动词 ？Like, love, and hate。我喜欢我喜爱，我讨厌这东西，也都是这种句型都是现在式啊，都一定是现在式。I like music. I hate exams. 我喜欢音乐，我讨厌考试嘛。你们喜欢考试？胖喜欢考试吗？喜欢。喜欢啊。好，不喜欢，吓我一跳。I don't like cold weather。好，不喜欢嘛，我不喜欢冷天气。大部分人，因为人都不喜欢太冷天气吧。我想住在台湾，你如果住在台湾，你就觉得说，哎，不会啊，我就喜欢冷天气啊，因为台湾太热。可是如果今天到，比如说温带国家去住久了，你会喜欢冷天气，因为冷起来很冷的啊。好，通根性的概念，其实是不可以用的，也是一样，跟我们接触我们上一堂课的那个最后的文法那个议题，对不对？来看一下。I like music, especially classical music. Classical music 叫什么？ Classical music 叫什么？古典音乐。好，有人知道，很好，古典音乐。后面有在做预习哦，很好哦。是。好。We don't eat meat very often. 我们呢并没有很常 ，very often 叫很常嘛，我们并没有很常吃 meat 叫肉，对不对？好，这个都不用加的，因为它 meat 就是 meat 嘛。它是通称性的概念的，它就不用加的了嘛。哦，那 music 也是好。Life is not possible without water. Water 是水嘛，水就通称性的概念，不用得 water 嘛，对不对？好 ，I hate exam， 所有的 exam 就通称性的概念就叫 exam 了。
你就已经很，你就想嘛，你就已经很讨厌他了。I can't be bothered， 我没有办法，我就懒得在这加德了嘛。我都不用，我就已经很讨厌他了，我干嘛还要再想说加一个德嘞，对不对？再来 ，Do you know where they sell foreign newspaper？ 外国的报纸，好，一样嘛，它是通称性的概念。I'm not very good at writing letters。好，这些也都是一样，不用再加德了啊、哦。第二个运动球赛不用的，我们之前看到那个运动叫 tennis 也有出现 ，my favorite sports are tennis and skiing。skiing 叫什么 ？skiing 叫什么 ？Paul， skiing 叫什么？溜冰。那是 skating 吧？滑雪。skiing 叫滑雪嘛？台湾都不能 skiing。不行。台湾没办法 skiing， 对不对？好。我那怎么 skiing？skiing 不是下雪就可以 skiing 哎。你一定要那个下雪，但是你要一个很平、比较平坦的一个长长的一个坡道、山坡，你才有办法 ski， 有一个平台。好，再来，语言或学科也都不用加的，比如说 history 啦、geography 啦、physics 啦、biology 啦。哦，有人很喜欢科目出现 ，history 叫什么 ？history 叫什么？历史。历史，对不对 ？geography 叫什么？地理嘛，对吧？社会组的，对不对？好 ，physics 叫什么？物理嘛，对不对 ？biology 叫什么？生物。生物嘛，对不对？二三类组出现了哈，我们离你们很遥远，对不对？快要毕业，大学都要毕业了嘛。Do you think English is difficult? English 它是一个科目，它是一个语言，不需要加的，没有问题。Tom's brother is studying physics and chemistry， 然后顺便一个 chemistry 叫化学，很好。好，讲完了，现在是我们来看一下进行式。好，以简单的比较来看一下这个人，这个人叫 Jim， 看一下他干什么。他干什么？来，他干嘛？泡他干嘛？看电视。看电视吧。Jim is watching television， 他在看电视。这边的 television 是什么？电视节目还是电视机？电视节目。电视节目嘛，你不会看电视就看那台电视机嘛，不看节目嘛，对不对？就是疯了，对不对？好 ，He is not playing the guitar， 他并没有在弹吉他嘛。哦，好，再来 ，But Jim has a guitar， 他没有在弹，可是他有吉他，他有台吉他。He plays it often and he plays very well. 来注意看 ，plays， 它都是用现在简单式，对不对？它叙述一个事实，叙述一个情况，它用现在式。Jim plays the guitar, but he's not playing the guitar now. 有点哈，多此一举，就是他一直在反复叙述，就是要让你熟悉现在式进行式的用法而已哈。Is he playing the guitar now? He isn't.Does he play the guitar? Yes, he does. 来，注意看这两个句子，很有趣。第一个句子 ，Is he playing the guitar? 他正在弹吉他吗？注意哦，这个叫做现在进行式的问句，对不对？我把 is be 动词跟拉出来，跟主词的位置互换，对不对？原本的句子是什么 ？He is playing the guitar， 直述句，他正在弹吉他。那我如果问你说他正在弹吉他吗 ？Is he playing the guitar? Be 动词问 ，be 动词回答 ，No, he isn't， 没有问题。Does he play the guitar? 他会弹吉他吗？他弹吉他吗 ？Yes, he does. Does 问 ，does 答。之前有讲过对不对？好，很好，没有问题啊。有。好，来，如果今天的句子是现在进行式。好，代表是在说，对他，我的现在进行式，顾名思义，一定是在讲现在正在进行动作，正在发生的事情嘛。So， 你看一下这个 timeline 这个直线，现在这个时间，我现在此时此刻在做的事情，我在干嘛？我在上课嘛。那你们在干嘛？你们也在上课。这个是现在进行的动作，对不对？你就现在进行式。你前一分钟在干嘛？你可能在抄笔记，你可能在滑手机。你前一天在干嘛？对，你可能跟朋友去 party， 你可能刚刚肯定回来，对不对？好，这个是用过去式。那你之后要干嘛？你下一分钟要干嘛？
你还是要听课，不好意思，你没有办法走，对不对？那你下课之后要干嘛？那就不干我的事了。反正你之后要做的事情，你在这个时间点之后要做的事情，我都用未来式，对不对？好，那注意哈，我们看例句 ，Please be quiet. I'm studying. 我正在念书，请你安静。Tom is at, taking a shower right now. 他正在洗澡。Take an umbrella with you. It's raining.带把伞吧，正在下雨。You can turn off the television. I'm not watching it. Why are you under the table? What are you doing? 注意看，这边的动词是不是都是我刚刚讲的 ing 的形式？是不是我都加上 ing， 对吧？对不对？好，现在简单的这个就是形容词的部分啊。那现在简单式呢，来，请你注意，我又再一次出现了频率副词。它是判断很简单的依据，我要形容事实、真理性、描述情况，我都用现在简单式 ，timeline 也是现在，但是我没有强调说正在进行。就像前面那个句子 ，Tom play a Jim， 那个男的是 Jim 嘛 ？Jim plays the guitar， 他弹吉他，可是他现在此时此刻没有在弹，懂吗？我在叙述一个事实，我在描述一个情况，他会弹吉他，但是我没有，他现在没有在弹啊，我不用进行式啊。看例句 ，I study every day from 9 o'clock to 5 p.m. 早上9点到下午5点，我每天读书。Every day 它也是频率副词之一哈，一个也是频率副词的概念。我每天都读，我讲过，它有一个 frequency， 它有一个频率，它有一个周期，它是频率副词。再来 ，Tom takes a shower every morning。Every 出现也是一样频率副词的概念，没有问题。It rains a lot in the winter， OK。I don't watch television very often. Often 出现了嘛，对不对 ？What do you usually do on weekends? Like weekends 有加一次代表每一个 weekend， 很多 weekend。你周末通常要做什么？好，这个部分呢，我们就用现在简单式哈。好，来下一个。那讲到这里，有些同学问我说：“老师，是不是所有动词都有 ing 的形式啊？”很好问题，对不对？你觉得呢？后你觉得呢？是不是所有的动词都可以用进行式？现在进行式？没有。为什么没有？不知道，老师跟我解啊。为什么没有？不知道。来，有些动词它是动词。错了，但是呢，他没有办法去强调他没有办法去强调他词动作的持续。哪些呢？我们看一下 ，like、love 跟 hate， 也是我们刚刚讲的那个叫什么习物动词，对不对？你喜欢、讨厌，那个都是瞬间的一个，都是瞬间的动作。哦，它是一种，这是一种感知嘛？你不会，你不用就说 I'm loving you， 不会嘛？说我正在爱着你，不会，我下一秒就不爱你，不会吧？很牵强嘛，有点语病，对不对？好，那你看到 like、love、hate， 就都有 prefer 叫比较喜欢，我会把它归在形容词里面，好不好 ？prefer， 好，它也没有 ing 的形式。再来 want 叫想要，比如说 I'm wanting， 我正在想那种那个概念，你可以说，哎，我正在想要，就是我在期待是另外一个字叫 anticipating， 好，不是 wanting 哦。好，下面 need 一样啊 ，need 是需要嘛，你不会有 needing 出现嘛 ？No， 了解、认识，也不会有 ing， 你不会说哦，我正在认识 Paul，I'm knowing Paul， 不会嘛？中文可能这样讲得通啦，哎，我跟他正在认识，但是英文你不能这样讲说 I'm knowing him， 哦，不行，你可以直接说 I know him， 我认识他，哦，因为对，那个是一个瞬间的话，我问你啦，我认识你。我先跟你打招呼，我们算不算认识？哦，我们算不算认识？算嘛？哦，你也可以说不算啦。哦，管你，反正你觉得算，你觉得不算，那都是一个瞬间的嘛。我跟你打招呼 ，I know you， 我知道你是谁。哦，你也可以说我打招呼啊，可是我并不认识你。Anyway， 那是一个瞬间的动作，没有进行式的形态。Mean 叫什么？什么什么的意思嘛？比如说 I mean it， 我认真的。OK， 它也没有进行式的形态。Understand。Believe 叫什么？相信。你可以说 ，I'm believing。
我正在相信，不行啊。Believe， 你相信就相信了，认识就认识了，了解就了解了。OK， remember 一样，记得就记得了。Forget， 忘记就忘记了，没有那种正在忘记的哈。Depend 一样，依赖依靠嘛。好，比如说我正在依赖依靠，不行啊。好，这些动词只可以用现在简单式，也就是说它只能用原形，它只是简单式的形态去表达。I want， do you like？ 这是问句嘛，只能用这种形式去表达，没有问题。I'm tired。I want to go home。我现在累了，我要回家。不是说 I am wanting to go home， 错。Do you know that girl？ Yes， but I don't remember her name。我认识她，但是我不记得她的名字。I don't understand. What do you mean? 我不懂耶，你的意思是什么？ What do you mean? 这些动词都是没有 ing 的形态哈。来，给同学十秒钟的时间消化吸收一下，这东西还蛮重要的。来，请看一下哈，等一下我们再继续。好，我想同学应该都没有问题啊。这个是一个基本的概念没有，把它记起来。好，那进行式要怎么使用呢？看一下啊，大家都知道 be going to， be going to 嘛，对不对？ be 动词加动词 ing 的形式。那我们看一下 grandma， 早上的时间 she is going to watch TV tonight， 是她讲的。她今天晚上一直在想，你看她的泡泡，对不对？我要看电视啦。She's going to watch TV tonight。那这个时候他在讲到 I'm going to watch TV tonight 嘛。他这个很特别，就是我刚才在讲现在是他可以去指未来将要发生的情况。好，因为现在是表达已决定未来要做的事情，很特别。这个也会，我会讲接到哦，最后一章我们要讲的未来式，懂吗 ？I am going to watch TV tonight。其实简单讲就是说，他晚上要看电视，他将要去看电视，他确定了，我已经决定了要做了哈、哦。好，所以他的句型是什么？一样是 be 动词，主词一样啊 ，be 动词 ，ing going to be going to， 它是固定的 ，be going to do something。代表他正要去，他决定要去，以后决定要去之后要去做的事情啊、哦。好，这个它算是未来式的范围，但是我们今天先提一下，等于做一个 preview 哦。我们下一堂课，我们就会针对未来式跟过去式来做比较，来做讲解。好。来，我们看一下这个 timeline， 现在这个时间，现在这个时间点，你这样讲 I'm going to do something， 我要今天正要去做它，代表说你还没有做嘛，可是你已经决定了哦，你已经决定了，对不对？你已经决定要去做了，好，看一下例句 ，I'm going to buy some books tomorrow， 我们要买那些书 ，Sarah is going to sell her car，Sarah 要把她的车卖掉。I'm not going to have breakfast this morning. I'm not hungry. 来 ，not going to 否定我今天早上，将不要吃早餐，我不饿。What are you going to wear to the party tonight? 今天晚上 party 要穿什么 ？Your hands are dirty. Yes, I am. I'm going to wash them. 再来 ，Are you going to invite Ming Fang to your party? 你要邀Ming Fang去你的 party 吗？一样，这个是进，这个是问句哈，好，所以呢，你看到刚刚的那句子，就是我来讲的，我们可以用现在进行式来表达未来，很特别，但通常是指事先安排好要做的事情。来，请你把这段话在你的讲义上面画底线，你一定要事先安排好要做的事情，你才可以用现在进行式去表达未来，一定要这样子。OK， 没有例外。好，
那 I'm going to 这个东西叫做它等于是等于是 will 对不对？同样的概念，可是还是有点不一样。等一下我告诉你 ，I'm going to 代表说我将要去做什么事情，它是表达句中主持的意愿，请你把意愿画起来，打两颗星，好吧？意愿，两者用法不一样哦。你比如说 ，I'm playing tennis with Julia tomorrow， 什么意思？I am playing tennis with Julia tomorrow。叫什么？我明天要跟 Julia 打网球，没有错，很好。好，目前为止有没有问题？有没有问题？我放在这一页上页久一点啊、哦，因为这个东西啊、哦，这个东西它之后会接到我们之后要讲的这个未来式、过去式跟未来式哦，所以。我先消化吸收一下，我想一下我刚才讲的这些东西到底是什么概念哦？想一下，等一下我们有什么问题我们再讲哦。先想一下，好，来，我们来看一下有没有问题。我们刚上课程内容有没有问题？还好哈，都还好，没有什么问题。好，来，我们来看一下你印出来这个这一些exercise 的题目，我们来看一下啊。来，请同学先画，这边总共有十题，对不对？好，请同给同学好十分钟的时间。来练习一下哦，好，来开始。
好，来我们来看一下同学练习的结果啊、哦。有一些同学，你看，我看有人去买书，对不对？很好啊、哦。这本书其实你在一般的书局都可以买得到嘛，对不对啊？这本其实都可以买得到，对不对？我后面每一堂课的 PPT 后面都有告诉你这本书 Basic Grammar and Use 啊，剑桥活用英文文法的书籍，好，这个还不错的书啊，可以买来。好，那你们现在手上的练习做的练习呢，是在这本书的11页啊、哦，就是 Unit 5这个地方哦。现在简单是来我们看一下第一题 Megan 53的地方哦，有书就看书，没有就看手上的 worksheet。Megan speaks 4 languages， 她会说四种语言哦，这是一个事实嘛。Bank usually 什么 at 9 in the morning， 银行通常早上九点干嘛？Open 嘛，对不对 ？Open at 9 in the morning. The art museum 怎么样 ？At 5 o'clock in the afternoon. 下午五点钟到 museum 都是关门的 ，close. OK. 好，这边要不要加 S？ Close 要不要加 S？ The art museum 几间？一间嘛，因为它用 D 嘛 ，THE 嘛，只有一间，所以记得加 S。好，再来第四题。Isabel is a teacher. She is a mathematics to young children. Mathematics 就是 math 数学嘛，她教嘛。She teaches, okay? She teaches mathematics to young children. 这也是我们刚刚那个动词的那个变化，对不对？字尾是ch 的时候，你要加 es 吧 ，teaches。好，再来。My job is very interesting. I see a lot of people. I meet a lot of people. I meet. 我认识了很多人，对不对？所以我的 job 很 interesting 嘛，很有趣嘛。Peter 什么 ？His hair every day. 头发来干嘛？用干嘛？用洗的嘛 ，wash。可是你这里要什么 ？washes。是要第三人称单数，因为 Peter 是一个人哦。简单式的时候一样啊 ，Peter washes his hair every day. Peter 每天洗头。好 ，Food is expensive. It's a lot of money. 我说过花钱花时间，组织是 it 的时候，它一定是用 cost， 对不对？那既然是 it， 那个 cost 一定是加 s 的。It costs a lot of money. 好，第八题 ，Shoes are expensive.They some a lot of money, 一样 cost a lot of money, 一样是 cost, 但是要不要加 s? 不需要，因为组织是 they, 对不对 ？Water 什么 at 100 degrees Celsius, Celsius 叫摄氏，哦，那在100度 C 的时候，100度 C 的时候 ，water 会怎么样？对，来先看第一个是 boil 叫做沸腾。煮沸煮开了，然后 boil， 那这边 boil 这个加 s， 因为 water 第三人称单不可数名词都视为第三人称单数哈。好，再来 ，Julia and I are good friends。Julia 跟我是很好朋友 ，I 什么 her and she 什么 me。既然你是好朋友，你一定是 I like her and she likes me。主词是 I like 不用加 s。主词是 she， like 要加 s， 第三人称单数，没有问题，目前没有问题啊、哦。好，那剩下的那个综合的练习题，我都放在今天课程之后的作业档案里面。好，所以说同学请回去呢，也是一样，务必上 e-learning 去 download 你的档案夹，好，作业档案夹去 download 你的作业回来做练习哈，每一次都是会算成绩的哈、哦。好。那我们今天的课程就到这边、哦、大概就是告一个段落。那下一堂课、哦、第六堂就是我们整个课程里面最后一堂的讲解课程、哦、那第七周呢是我们的后测、哦、所以同学一定记得务必要到场。好，不求什么其他问题 ，Paul 没有问题？没有，没有、哦、那我们今天到这边下课了、哦、好不好？好。好，那我们今天课程到这里，好，谢谢大家。